私信我一下，谢谢恐高，加一下好友吧，微信加一下吧。知道了，谢谢，谢谢，知道了，分件拿来扣的，等你中彩票了，没关系，你不分我也没关系，我也会中你中彩票的。我去补个妆，妆花了。
你要什么？妆花了，妆花了，补不回来了。脸上妆花的有点厉害，不是很好补了。欢迎小飞棍来了。感谢侠客的荧光棒。读艺校有前途吗？有啊。你是哪方面的？以后想要艺校的话，播音主持吗？还是表演类的？还是音乐什么的？换衣服了。喜欢的宝贝，我们飞机起哈，不会说就一些照片啊，或者是音频什么的，不会就光这些。大家喜欢的宝贝飞一个飞机就行了哈，没有哥哥说不好的，送完了都很开心，想舒服的别错过。大气的可以火箭一个，直接送火箭就行。想喝你就买，你跟我说我又不会去给你买，想喝你自己去买啊。竞争太强烈了，就是如果说你去演艺圈的话，我觉得不是很容易出名的。因为我那个就是老家有一个男孩子，他就是好多年了，就是一直都是在18线吧，就是也赚不了什么钱。虽然他也签约了，但是大公司很难签约，都是那些小的公司，然后他接的一些综艺啊或者是电视剧什么的，根本就赚不到什么钱。就是已经进这个圈子也差不多7-8年了，到现在都没火，就连那个配角都不一定能演得上。反正我觉得如果说你真的有信心的话可以。欢迎平凡哥哥，你就像我们做主播现在都很卷，你更别说进演艺圈了。送完飞机私聊我，有没有想飞的？这是直播，看头上的两个大字。这么大，这么大的看不见吗？
只要我看上眼的都可以。我喜欢那种很有意思的、有趣的男人。给你白嫖了那么多送过火箭的哥哥，那不得骂死我？凭什么给你白嫖啊？其他哥哥都得骂死我，人家花了好几百块的，你想直接就加那可能吗？人家都是有付出的，你说你付出什么？你什么都没有，你就想要，凭什么呀？你付出几个亿，我怎么没看到？一毛钱都没有看到，你的几个亿哪来的？我下半身没有换，就还是刚才那个。下半身没换。想送的哥哥建议飞机一个哈，我们先一个飞机，而且都是新的，长期的哥哥，就我能保证我一直都在的。然后大家送完以后私聊一下，飞机的话送完以后你找那个房管就行了，火箭的话送完之后你直接找我就可以了，咱们有什么不懂的，送完马上就懂了，哥哥。胖了20斤又怎样呢？你不还是很喜欢吗？就算真的胖了20斤。
喜欢的宝贝我们分一个，然后送完以后私信一下，亲爱的。没有送过的哥哥一定要飞啊，真的很棒，让你以后每天晚上都不再寂寞了，这样就能有一个长期的寄托，长期的陪伴了。付出的越多，得到的越多，哥哥们，欢迎空气名字。
怎么想飞的，宝宝？送过飞机了，再添一点钱，咱们就可以装火箭了。啊，你喊路飞干嘛呀？他是机器人呀，你喊他干嘛呀？嗯，这个袜子就是送出去好多条了。嗯，因为我很多的那个袜子什么的，然后就是尤其是这个真的是送出去好多了，过人头。嗯，不要相信哈，弹幕禁言一下，千万不要相信哈，宝宝，会被骗的哈，那个不是我本人的。就算他是我本人的，也是最早期就是很不好的那种，嗯，就是很差劲的那种，一点都不好。现在肯定都是好的，哥哥们，我们想要的百位可以直接飞啊。嗯，为什么要骂你？你想让我骂你什么？我不会骂人，你救救我吗？都有，哥哥，很多种，不会就单一的，很多，特别多。没有的，哥哥，飞机的话你没看到吗？没有必要骗你哈，宝宝，不可能什么都没有啊。宝贝，你是没看吗？对，我直播的话一般都是穿这种比较多，嗯，其他的穿的比较少。嗯，那肯定是穿的呀。不可能没有啊，给你们看看，它其实是反光的。对，你送了之后你就知道了，都有两个吧。这样看就很明显，就是因为它是那种淡光下，而且我这个送的是最多的，就是很多哥哥他就是想要嘛，然后就把这个基本上这个就差不多最多。音频也有，音频也有。
是怎么长期看的，然后你谢谢我们用户宝贝的一个大飞机，谢谢用户，谢谢宝宝，爱你弟弟，谢谢谢谢。飞机以后可以升级成火箭了，宝宝，再添个几百块钱就可以了，就是咱们就有永久的好朋友了，你就可以吃独食了。哇哦，谢谢！哇塞，感谢猛男 VIP 的三个飞机，谢谢。YP 哥哥是升级火箭了是吗？之前送过一个了对吗？哦，然后你那你找房管吧，然后房管给你，宝贝你加我一下哈，谢谢谢谢我们家 YP、啊、谢谢爸爸、啊、爸爸爸爸前爸爸的呢哈，没事，我就算叫了他又不能真的成为我爸爸。你就像你叫我妈妈，我直播间他们很多人都叫我妈妈，叫我干妈什么的，我又不能真的成为他后妈，就称呼嘛，无所谓了。没有，本来就是我不该叫的。谢谢，谢谢 Zero 哥哥的一个飞机。爸爸是一种对你的肯定，就我肯定你的话，我就跟你说啊，你是我爸爸，你是我亲爹，啊，你好牛逼啊，你好棒，你好厉害，这就是最高的赞美了，哥哥。你就像你跟你好兄弟打游戏，你好兄弟带你五杀，你说你就是我亲爹，我是你儿子。啊，一样的道理啊，哥哥，不要因为这个词很，很敏感，就只是一种赞美罢了。感谢一下送礼物的哥哥。
爸爸，我最近新交男朋友了，你可以给我点钱吗？我想出去约会。爸爸，我想出去约会，给我点钱。最近新交男朋友了，给我点约会基金好吗，爸爸？我说你是猪，姐姐骂你了。我说你是猪，大蠢猪，大笨猪，你是猪，一头猪。就继续播，都有啊，脆皮宝贝，你说的都有，都会有的。有没有想升级火箭了，宝宝呀？升级火箭哈，哥哥们，送过飞机了，可以考虑一下咱们升级火箭了，宝宝。我要好好对你的。
点像 FEO 谢谢谢谢宝贝的礼物，谢谢你。嗯，跟这个挺配的感觉。谢谢。健身没有啊，我没有健身。我要是健身的话，会比身材要好，比现在要好更多。没有健身。我有练过瑜伽。很正常，都有啊。
小火箭了，老板。这个话筒的，我不信啊！我不信，除非你有图片，除非你发给我看。主播这个是没有镜片的，我不近视。除非你发给我看，不然我是不会信的。真的是吹完牛就跑了，让你发给我看，反而人不见了。姐姐100多斤哦，100多。小奶兔，我不说你说我小，我哪里小了？我下播前还能再有一个火箭吗？下播前还能不能再有两个火箭了，亲爱的？这么多颜值还这么扛打，哎呦，也是，肯定跟20岁的时候有变化呀。20岁的时候脸比较胖，现在就是比以前要瘦了很多。被蚊子叮了，就红了。被蚊子叮了，亲爱的，怎么办啊？啊，姐姐看起来像18，有吗？你真会说话啊！姐姐就喜欢你嘴巴这么甜的了。火箭也有，我可以给你的，哥哥，你想要我就给你，都给你。40岁大妈挣点钱不容易。自己老，非要看别人都跟你一样老。自己长得老，就感觉别人都跟你一样老。欢迎热
心失眠。恨我想飞的宝宝，一点下班啊，姐姐一点就下班了。哇，哥哥好大气哦！感谢我们家想你哥哥的一个大火箭，谢谢。谢谢你的火箭，谢谢宝宝，宝贝好棒，谢谢。然后你斗鱼私信我哦，直接私信我就好了，谢谢。太傻了，是吧？好傻，宝宝。想你哥哥，想你哥哥加我。飞机火箭都有，看你想送哪个宝宝。欢迎奥利给。谢谢啊，谢助理给我开的钻粉，谢助理的钻粉哈。哎呦，感觉好久都没有给我送过礼物了。谢谢我们家助理的钻粉哦，感谢感谢。你私信房管27级牌子的房管，找他。你私信一下。私信发你了，快去看。
肯定有区别啊，肯定贵得好。谢谢阿飘的荧光棒啊。嗯，就说你先送一个飞机，你先看一下，以后想在火圈可以再补，可以累计的。哇，谢谢，谢谢爸爸，谢谢 FIEQ 爸爸的一个火箭哈，谢谢，哇，哇，谢谢，谢谢老板，嗯，哦，好棒呀，谢谢。下播了，我要奖励我自己。下播之后，我要好好的奖励我自己。老师奖励你们，也该奖励奖励我自己了。谢谢宝贝。是的吧，
哦，谢谢啊。感谢好哥哥乳烟的一个推荐，谢谢乳烟啊。谢谢我们家乳烟，找一下房管乳烟。嗯，我都是发朋友圈现在。哥哥们稍等我一下，我把刚才火箭的哥哥我加一下，然后我再继续。我一点下播，就是再播个10分钟我就下班了。欢迎苍兰。飞信有更新哦，喜欢姐姐身材长相的不要错过。喜欢，大肉腿的，喜欢就是御姐的，然后又有一点胖的这种，我们可以来一个看一看。喜欢我本人的，咱们就来。欢迎暂，欢迎暂时哥哥。来一口，他们
他们老说我那个这个地方说长那个妊娠纹了，妊娠纹哪有长这儿的呀？我这个就是不小心被蹭到了，不是说什么纹哈，就真的是被蹭到了，所以它才有一点点红的。不是哦，是口红哦，是口红哦。刚才我这里有点痒，然后我这个口红粘在手上了，然后就这里有点痒嘛，然后我就蹭了一下，然后发现它就跟着红了，不是蚊子咬的啊。我刚刚跟你们说蚊子咬的，其实不是哦。欢迎双下巴。那么想要的弟弟啊，让姐姐感受到你的热情好吗？啊，给姐姐送完以后私信一下。欢迎石头哥哥。然后大家点一下关注哦，不能看的图跟照片去我的微博看，跟斗鱼同名的。明天再见吧。谢谢大家的荧光棒，就是刷刷牌子，不要把牌子弄掉了哈。谢谢大家今天的礼物哈，今天就是，哎呀，心情不太好，但是很多哥哥对我还是挺好的。